当然，同时我们的新闻头条赶快先带大家来聚焦的是，好，解放军闯我方的24里的海域哦，海上的战争，国军扛得住吗？先来看看的是，现在呢，整个两岸的气氛如此的持续的紧张哦。来看是海军舰长呢，吕理师他做的一个分析，他来大分析了一下共军以及我军双方的一些战舰以及呢等等的吨数来比一比，发现呢，哦，还真的差蛮大的。先来看的是。像是呢，共建动五二 C 近五年产出7000吨，另外呢来看是共建动五二 D 近十年产出，这也是呢7000吨。来看的是啊，共军东岸有5艘，而西岸有10艘的舰艇，其实它的吨数还有包含了它的这个呢舰体的艘数，好，都非常的多。好，当然来看是呢，同时来看到的是国军成功舰我方的啊，好，大概呢4105吨的是，其实已经服役20年了。其实告诉大家，以美舰来说的话，每一个20年就是一个循环的周期。换句话说，哦，它已经是好，已经服役了一蛮长一段时间，是不是年届要淘汰的一个周期之间呢？另外来看的是呢，还有很多的其他的舰数哦，包含了既得舰、驱逐舰4艘，好，9783吨。其实呢，扣除了进场维修的这个舰数，数量上真的是难以抗衡。塔江舰呢，600吨，还有呢，沱江舰600吨。好，六百吨呢，其实相较于这个几千吨啊、7000吨来说呢，其实真的台湾缺乏大型舰艇啊。好，当然来看是呢，这样子双方的这个舰艇的啊吨数，还有呢服役的年龄等等呢，还有呢数量比一比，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差距还蛮大的。大陆解放军呢，对台湾其实持续的来实施演习，而解放军的东部战区也释出了影片，指出轰炸机编队按照呢预设的航线贯通南以及北，同时双向穿越了台湾的海峡，以多军兵种环台环岛进逼来这个镇压，更指出这次的军事行动有多项的突破，会对台海的局势产生非常长远的影响。好几架轰炸机挂载实弹陆续升空，大陆解放军东部战区再度释出画面。打击编组抵达预定地点后，锁定目标发出攻击请示。可以攻击。解放军发射导弹，称战机贯通南北，同时双向穿越台湾海峡，并以多军兵种环绕台湾进逼镇压。我们有能力、有手段，从空中实施精准点杀，击败任何对手。大陆官媒更是总结，共军这次在台湾周边军演有10个突破，包括海军贴近台湾海岸线，空军俯瞰台湾海岸线和中央山脉，常规导弹首次穿越台湾岛，歼20参与打破海峡中线，离台湾最近，拒止外部势力干涉，首次在台湾东部设实弹射击靶场，首次组织航母编队威者演练和全军出击，更指出划出6个区块进行打击，代表没有什么所谓的台湾领海和台湾领空，台湾海峡根本不存在所谓的海峡中线。在解放军的眼里，没有什么海峡中线，我想这也是对台独的一个震慑。有大陆专家认为，解放军在台湾海峡中线以东举行军事演习，恐将成为常态化。而美军紧盯台海局势，美国海军导弹测量船目前已经到达了冲绳附近海域，研判已经进入了侦察阵位。记者综合报道。好，最新的消息同步为大家来插播了。大陆解放军的东部战区哦，其实才刚刚在台湾的周边海空域进行了围台的军演，现在轮到的是南部的战区。刚刚大陆的广东海事局已经发布了最新的航行警告，8月8号到9号，每天好早上8点到晚上6点钟这一段期间，在南海的这是湛江南三岛东部海域进行射击训练，这是目前掌握的最新讯息，先提供给大家。系统里面呢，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而且呢没有污染，儿童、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机呢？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